锅盖，用中小火烧个7-49分钟，基本上就可以达到自己想要的效果了。用筷子挑出一些大的香料残渣，开大火开始收汁，挑入盐、扁糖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末，来点生抽，再来点老抽上色，推匀。等锅中汤汁快干了，就撒上青椒块，各烧一点红椒油，大火快速翻上去。撒上一把葱子壳壳，烧起翻炒，第二个。把烧好的肥肠装入大碗里，头上再撒上几根香肠，稍稍给它垫嘴哈，来味几次。一道鲜香味后，肥肠趴软。想起今天那乘上吉利的数字，不得不多吃几坨肥肠的压压惊。肥肥胖胖，生活处处有希望。我是楚子，下期见。